我是儿子尧，朝天宫天上圣母尊阿妈第四届董事长林鸿洲。朝天宫尊阿妈哦，是上早来鹅阿寮哦的神像。这一两百年来哦，伫鹅阿寮乡亲啊，按历届党干事会的经营之下吼，有一挂算作讲优良的传统优良的名声。朝天宫的建设啊，已经拢总完成啦。哦啊，庙内有一挂整殿的工课、雕刻的工课，佮看安尼彩绘的工课，反正是拼接着一挂优良的雕刻师卡迄落画者来处理的。所以讲，会当安尼讲一只雕车是方个形象，会当我时间来参与阮即个祖阿嬷的神祠，哦啊，阮祖阿嬷的神祠的建设，哦是。用蓝色的建筑，阮阵阿妈哦，的宗旨就是祭祀多年哦，以人丁平安为宗旨，所以讲哦，希望有十方的信徒哦，来到阮儿子后，朝天宫天上圣母阵阿妈再参拜，会当哦带予大家哦，安尼平安顺遂哦啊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Thank you.